林结婚后陆续迎来一对儿女，一家四口幸福美满。不过两人一直很保护孩子的隐私，就算分享生活照也从未让小孩的正面曝光。今日周杰伦就在社群网站上晒出父子合照，儿子 Romeo 的可爱模样让不少人都融化。只见照片中 Romeo 戴着墨镜，唯独着小嘴乖巧地坐在爸爸身边，模样非常可爱。周杰伦还逗趣表示父子俩都是扑克脸。而周杰伦晒出儿子的高清近照后，虽然没有露出全脸，但五官已经非常清晰，网友们看了纷纷惊呼，完全是同龄的模样，长得好像妈妈，都比爸爸帅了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